宗主你。你我真是有缘，这么快又见面了。是你。是在找我吗？少宗主如此心急，难道是对荣渊一吻念念不忘？你还真是一点儿都不懂得怜香惜玉呢。刺破黑夜，不负天命的书写。你我的不畏风吹，复制天下的誓言，为这生不顾一切。这一场轮回杀，难尽的一句话改变。你不该来这里，再不走，你的灵力就没了。这一招倒是与我心有灵犀，那就请谢少宗主挟持我一起走吧。世人常说，一日夫妻百日恩。我亲了少宗主一下，怎么着，也有10天半个月的恩情。少宗主竟全然不留情面。在荣渊，你给我吃了什么？何必视我如敌寇呢？为了救你，我可是连清白都搭上了。当时有暗域的刑官在，我没法同你说清。我为你吃下的药叫半日芳华，服下以后便可很快恢复全盛功力，只是需要付出一点点小小的代价。什么代价？药效只能持续半个时辰，现在恐怕已经到极限了。而且从现在开始，接下来的10日，你都会是个灵力全无的废人了。谢雪晨，谢雪晨，我现在终于可以亲手杀你了。战影，退下。我真的很想杀了谢雪晨啊！哎呀！可是我被挟持了，他会杀了我的。所以呢？
少宗主可不能始乱终弃呀。你是怎么？你不在，战影没了战斗欲，自然就好对付了。不过，你不好奇我是怎么从万仙阵里出来的吗？在荣渊之时，我便知你不是暗族。暗族没有心跳，但是你有。你和桑琪都是灵族。不愧是天生识窍之人，果然是感知力惊人。但你是暗域圣女，同样作何多端？喂，谢雪晨，谢雪晨，哎，你要晕也不能晕在这里啊！万一坏人追来怎么办？谢雪晨，坏人？谢雪晨，你还有脸说别人是坏人？谢雪晨。谢少宗主刚刚昏迷的时候，可喊了我的名字啊！果然是对我念念不忘呢。我们已经离开了两界山，一路上我隐匿了气息，没有人追来。此地只有你我二人，你就是喊破喉咙，也不会有人来的。你为何救我？你到底有何企图？自然是图你的人啊！荣渊一面，我对谢少宗主一见钟情，所以献上绝世灵丹助你脱困。我原本想着半个时辰也足够你逃出暗域了，谁知你行事如此嚣张，竟直接杀到诸神宫。没办法，我只好陪你演一出被挟持的戏码了。哎呀，为了你，我可算是欺师灭祖了。暗域我是回不去了，以后你去哪儿，我便去哪儿。你身为暗域圣女，怎可能背叛桑琪？我们从来平心而动，不讲道义，谈何背叛啊？你不信啊？那不如我告诉你桑琪的计划。他与人族有交易，想要得到混沌珠。你是仙盟盟主之子，又是雍雪城少城主，他将你关在荣渊折磨，就是要等到你求死不能之时，自然将一切都告诉他。我说他与人族有交易，你怎么一点也不惊讶？你知不知道，仙盟之中有奸细？原来你都明白。也是，虽然万仙阵出现裂隙要修补，人所共知，不算秘密。但补阵人会在何日何时入阵，只有仙盟中人知道。桑琪设下埋伏的时机又是那样刚好，你这么聪明，自然一想便能猜到。其实那天，如果你放弃修补结界，本可以全身而退。结界破了就破了，暗族要去人界，就让他们去就好了。池特用命去护。剑修之道，你们暗域之人自然不会懂。桑琪与何人在交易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真不知道，没必要骗你。五枚仙盟玉令分别由5派掌门守护，光得到雍雪城这一枚，并没有什么用。所以我猜桑琪一定还另有计划。你看，我对喜欢的人向来毫无保留，该说的不该说的，我可都告诉你了。这妖女说话真真假假，绝不可轻信。
我身上的伤？当然是我替你上了药，换了衣服。谢少宗主果然伟岸不凡，天赋异禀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如今你无灵力，我有魔功，明知不敌还要出手，难道是欲擒故纵？放开我！放？往哪里放？这里吗？大娘，木姑娘，哎，我是方才听到你们房里传出了说话声，想着是你相公醒了，我正好熬了粥，就给你们送过来了。多谢大娘了，正好我们都饿了。我跟我相公这次真是给你们添麻烦了。哎呀，不麻烦不麻烦，我这荒僻，你们在这养伤啊，不怕仇人追过来。我听我儿子说，你相公伤得不轻啊，那还是在这养好些再走。正好呢，我儿子会点医术，还可以帮他换换药。多谢。哎呀，不谢不谢，你有什么需要就喊我啊。好嘞。哎呀，运气真好。哎，别看了，看什么看？走了走了走了。好啦，我承认我说谎了。我跟他们说我们是私奔的小夫妻，我是有钱人家的小姐，你是落魄的江湖剑客。家里人不同意我们的婚事，还要派人追杀你，他们便收留我们了。相公，咱们看着像一对吗？之前帮我疗伤的是那位夫人的儿子。是，我承认我没有看过你伟岸的身躯，也没有帮你上药疗伤。这衣服也是托人家侯大哥帮你换的。暗族生性歹毒，灵族最会骗人。但有一句话却是真的。哪一句？喜欢你的那一句。你如今肉身受创，法相受损，与寻常凡人无异。多吃五谷有助于恢复元气。你早些恢复，不也好早些摆脱我吗？你就不怕我在粥里下毒？你若真想害我，又何必救我？我是没有下毒，但下了药。放心，是补药。你好好睡一觉，对你的身体有好处。让你出来，让你不敢活啊！我打死你！你愿意跟我走吗？我是灵奴，也要听总管的吩咐。你才不是灵奴。你到底为什么对我这么好啊？我只希望你开心。难道你是我失散多年的亲爹？爹，不许叫我爹。你不告诉我你叫什么名字，那我叫你什么吗？反正不许叫我爹。那叫你大哥哥好吗？大哥哥。别怕，闭上眼睛。等你睁开眼睛之后，一切都会好的。快，听大哥哥的话，快去把锁灵环打开，丧气要来，快！
是已经死了吗？你就不怕他醒来以后还记得刚刚发生的事儿？一个普通的人族，万一吓疯了怎么办？不会，被暗族附身之后，前来时什么都不知道。就算有人告诉他，就算自己想万千遍，也想不起来。知道的这么清楚啊？难不成你被暗族附身过啊？谢少宗主，我刚才可是替你挡了一剑呢。就算是幻境里的剑，挨一下也是很疼的。你怎么也不关心关心我？不如你把玉影刚刚化成的那颗魔丹让我吃了，我也好增强功力呀。让你增强功力，与我有何好处？喂，你能不能讲讲道理啊？你要去哪儿？运秀山庄是吗？距离此地最近的只有2处，一是镜花宫，二是运秀山庄。镜花宫虽是仙盟5派之一，但如今你不确定内奸是谁，自然不会贸然前往。运秀山庄虽已不在仙盟之列，但却以奇巧阵法闻名于天下。听闻运秀山庄庄主研制出了传送阵，可以将人瞬息传送至万里之外。你是想用传送阵尽快回雍雪城，对不对？穆姑娘，我谢雪晨不是不知恩之人，你救了我，按理说我该谢你。但我们不是一路人，你这样跟着我，等我灵力恢复之后，你我终会兵戎相见，不如从此时此刻起，各走各路。你应该知道有一个词，叫殊途同归。有路阻我，我就将路全部铲平，不就好了？你为何非要缠着我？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如果我说我想要弃暗投你呢？你以为跟着桑琪很愉快吗？灵族多数遭人族驱赶、奴役，我也只是被迫依附于他。其实我早就不想待在那个鬼地方了。跟着你，倒也有趣，也许当个普通人也挺好。那你大可直接废掉魔宫，做普通人。我灵窍破损，修不了灵力。魔宫是我安身立命之道，但谢雪晨，如果我愿意为了你废了魔宫，变成普通人，你会保护我吗？你以为说这些我会信？信不信都好，反正你现在也反抗不了。我也有我自己要找的答案，在我找到之前，请你好好待在我身边，谢少宗主。他们有幻影丹，咱们也有遮影簪。玉影已经修炼出了投影，想必吃影和战影也快了，之后的路只会更不好走。想要避开心魔大阵的搜寻，光靠隐匿气息还不够，遮影簪可以帮人掩饰容貌。旁人看到你的脸，只会当你的外貌平平无奇，过目即忘。我也有，是一堆哦，你帮我簪上嘛。
真难相处。你杀过多少暗族啊？没有1000也有800。那你杀的没我多。你在记什么？记你的所喜所厌。我曾听人说，心心相印，2个人才能共度一生。何必对我这么警惕呢？从我们见面到现在，我可一直都在帮你。心心相印，然后呢？走开。修道者的心，沉明如镜，百邪不侵。然而一旦被引动心魔，便与凡人无异。在暗族面前，即便有一身的灵力修为，也会形同虚设。还是说，这就是木姑娘想要的？我想要什么，你当真不知吗？我们见面这么久了，你怎么也不问问我是何种灵族？你就真的不想多了解了解我吗？我不问，你不照样也会告诉我？我是藤灵。小时候，我半张脸上都是藤蔓一样的妖纹。就是这半张，特别大一片，特别醒目，一般见过的人都会过目不忘。你还真是一点都不记得。你说什么？没事，健忘。天色不早了，我们该找个驿站休息了。你不休息，马儿也要休息的嘛。苍生为念，马儿也在其中哦。谢雪晨，我也在其中哦。来了啊！啊，再来2壶酒。哎，好嘞。嘿嘿，客官您的酒啊。老板，住店。客官，实在是不好意思，今天的客人实在是太多了，现在啊只剩下1间空房。要不您跟您的仆人共住1间啊？不必了。那你就与我的伙计们一起住吧。甚好。好什么好？你什么眼神啊？他是我相公。哎呀，是小的唐突了，客官莫怪啊。小二，哎，有请入住天子1号。哎，好嘞，2位这边请。哎，有请。那2个人好像有些古怪，难道好似不甘不愿？难不成被挟持了？那男的看似消瘦，但精气不俗，虽然没有灵气波动，但应该是个俗世高手。
而那女子看起来也不过是个普通人，没有那个能力挟持他人。听说这附近妖魔多，难不成？哎，师弟，你太多虑了。那两人只是普通人，没有妖魔之气。哎，我倒是听说此地民风彪悍，常有女子强取豪夺，逼男为夫。那女子一看就是出自富贵之家，男的虽然相貌平平，但腰窄腿长，气血两旺，定是有过人之处啊。还是师兄见识多呀。谢少宗主确有过人之处啊。客官，你慢走啊。二位，你们的房间，天字1号房，里边请。看刚才几位修士衣服上的绣纹，应该是镜花宫的修士。他们来这里做什么？难道有镜花宫的高阶修士在此？谢少宗主是不是很想通风报信啊？你到底意欲何为？你是担心我会杀人灭口？难道你不会？也许会，也许不会。不过你担心的倒也没错，我委实不算什么好人。你本就不是人。有妖气。我可早就把气息隐藏起来了。干什么？他们要上来找我们麻烦了。那是你的麻烦。都这种时候了，还分什么你我？你干什么？配合点。你们是谁呀？为什么闯进来？啊，抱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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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出去。走啊！哦，关门啊！哦，他们身上没有灵族的气息啊。起来。我不。你说，万一他们还在门口偷听怎么办？反正戏都做到这份上了，不如我们就假戏真做，怎么样？放开我！你玩够了没有？没有啊。哎呀！你们3个今天四处搜寻一下，说不定夜晚会有灵族偷袭。明日一早，我们继续去找谢雪晨。好的，师姐。走。原来他们是来找你的。如今镜花宫中地位超然又姓高的女子，只有一位，那就是曾经明月山庄的大小姐，如今镜花宫公主的亲传弟子高秋明。那又如何？听说他与你有婚约啊？当着未婚妻的面儿与我同床共枕，刺不刺激啊？她不是我的未婚妻。你这是怕我误会，所以跟我解释吗？谢雪晨，你还是跟我结为道侣吧，我可比他会疼人。我从未见过像你这般厚颜无耻之人。谢少宗主说对了一半儿。我不是人，但确实有些厚颜无耻。有些？谢少宗主的心跳有点乱了，可是为我而乱吗？难不成你对我动心了？是。杀心。挺好，杀心也是心，至少你能记住我。最怕的是你不记得我。
那二位就在此稍待，想来他也就快到了。姐姐，这个糕点好吃，你尝尝，真的很好吃的。好吃。姑娘喜欢便好。南公子与谢雪晨认识很久了吗？大概10余年了吧。那你对谢雪晨的事情都很了解了？那也要看是哪个方面。公子，谢少城主到了。谢姑姑。都来我这儿了，簪子就拔了吧。哇哦！原来哥哥也是这么好看。上次一别，许久未见啊。怎么觉得你见我并不高兴？你看着倒像很高兴的样子，只是你为何带她来此？穆姑娘说，同你之间有误会。你信？不信啊？果然还是这么爱看热闹。跟来此处，是还有话要说？是有话要说。谢雪晨，你混蛋！穆姑娘可能还在气头上，现在也不是说话的最好时机，不如先休息，等消了气再解决误会，如何？阿宝，不愧是以阵法机关闻名于世的运秀山庄。这庄内的山石草木看似随意分布，实则处处暗藏阵型。难怪南庄主会放心让我们在此随意走动。风瑶，你说若是有歹人贸然在这运秀山庄动手，是不是会立刻死在这里？所以还请姑娘不要轻举妄动。瞧你这话说的，我可是个好人啊！你知不知道他是何人？有魔功的灵族，这世间本就没几个，加上这般年纪，大概也猜出来了。既然猜出来，还将他带来，那不是因为你用了玲珑枷吗？坐。以血为祭，想要设杀阵其实不难，可你只选择困住他，说明你不想杀他，这是其一。其二呢？其二是这秀宝鼠天生就有灵性，对于身染杀身因果的极恶之徒，他不会主动接近。阿宝能这么喜欢穆姑娘，说明他就不是坏人，这点你也应该知道啊。消消气。暗域圣女，与其放她在外面添乱，不如留在自己眼皮子底下看着。这做的没错啊。你呢？身体如何？我被困荣渊之时，他让我服下了一种药，虽然能够短暂的恢复灵力，但之后的10日，我却一点灵力都用不了。我倒是听他讲过救你的故事，可我没想到他给你用的是半日芳华。半是帮忙，半是添乱，有趣。有趣？啊，
食言了。笑什么笑？可有解法？你身怀玉阙功，治愈能力本就高于常人，10日一过便可恢复全盛灵力了。我等不了那么久。可是，暗玉还有其他动作。古籍中倒是有一种以灵墨绘符文的方法，可助恢复灵力。要试试吗？要。从运秀山招到雍雪城的传送法阵需要准备多久？遥隔万里，异于其他阵法。1日后可达成。1日，好。先见你的传信纸验已有。盟主，桑启联合仙盟内奸意图多处，万望小心，我会早日回去。方才唯一与仙盟的暗卫联系，仙盟5派只知道谢雪晨进入万仙阵一直未出，尚不知其他。谢雪晨脱困，却没有第一时间返回雍雪城，有2种可能：第一，便是谢雪晨对仙盟5派有所怀疑，知道这次在万仙阵被伏击，是仙盟5派之中出现了奸细；这第二，便是他还没有恢复真正的实力，无法立刻回到万里之外的雍雪城，甚至没有办法联系最近的仙盟宗派。以谢雪晨的性格，他若真的恢复了实力，知道仙盟5派有奸细，定会立刻回到宗门铲除叛徒。因此，极有可能他仍然受伤很重。你们继续修炼投影分身，找到他们的下落。是。仙盟内奸，你可知是何人？尚不知，所以需要尽快回到雍雪城，查出内奸，护住混沌珠。此番深入暗域，可有探清一二？别人不知，我还能不了解吗？以你的性格，只有战死，怎可能被擒？你会被抓入暗域，只有一种可能，你是故意的。6000年前，初代仙盟竭尽全力，才在两界山设下万仙阵，挡住了暗族入侵人族的脚步。从此暗族难以入人间，但人族也再未能踏足暗域。无人知道暗域内是何情况，不了解对手，如何取胜？所以你在去修补结界之前，便已经打算好了。若能顺利修补结界，便功成身退；若是遇险，就顺势让他们把你抓入暗域，探清其中情况，是吗？哦，所以你放出了那种只可活1日，但能传送画面的兵营。这小兵营倒是厉害，竟能探到桑奇的状况。正是因为他探到了桑奇，才说明有问题。为何？桑奇的实力不容小觑，就算受伤，也不可能发现不了兵营的窥视，除非桑奇在做戏，他想让人觉得他是真的身受重伤。目的呢？就是因为查不清他的目的，所以我才在灵力恢复之时直接杀去了诸圣公。若是猜测无用，直接将其擒杀，便是最好的解决方式。只可惜，我错估了半日芳华的药效，没想到灵力只能维持半个时辰。谢雪晨，你可知这一趟是在赌命？万一你就死在暗域了呢？那也就是一条命罢了。反正万仙阵已经修不好了。渐修之道，不可长久。这话我倒是信了。许月，还有一件事我觉得很奇怪。
桑启为何会得了化影丹？化影丹？6000年前，凤山崩毁，炼制化影丹所必须的凤隐草一夕灭绝，怎可能还有人能炼制出化影丹啊？许愿，我隐隐的觉得，万仙阵出现裂缝只是一个开始，在这背后，像是有人在布一场大局。有这么多未解的谜团，那你可曾想过，要通过木姑娘去解？想过。我就说嘛，若非你愿意，他怎可能威胁得了你？是因为你想看清楚他究竟是什么样的人，背后有何目的，又为何执着于你，是吗？是，我甚至想过利用他去对付安宇和桑启。可你设了玲珑家，选择与他分道扬镳，改主意了？利用一个女子去查，终究是与我道行相悖。更何况，他也是个聪明人。我利用他去查桑启和安宇，他也会利用我来探仙盟。谁比谁得利，还不好说。可你方才还是回去找他了呀，不是吗？你将他困在玲珑家中，你先赶来云秀山庄，按理说应该是你先到，可你却晚到了。在我这儿见到他，你也不觉得惊讶，只是问我为何带他来此，说明你已经回去过了，知道玲珑家被我解了，对吗？剑灵龙一直在亮，这附近一定有灵族，仔细找找。是。那边草丛看看。剑灵寺。娘说，去了剑灵寺就会被他们套上锁灵环，被人族控制，一生都要做奴隶。可若不去剑灵寺登记，便没有良妖的身份，则不论其善恶，皆可杀。驾！不学历是灵族。驾！驾！难道是虚月救了他？虚月。虚月，他说他想弃暗投明，重新开始，你信吗？你既不敢信，又不忍杀，那就按照你心中所想，先看清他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，到底想做什么事。剑法厉害，阵法厉害，气人也厉害。乾坤中静默的世界，明暗交叠的夜，我从混沌中来书写漫天风和雪，折落凡尘的红莲，一剑划破日月，用血千万遍与我为己，生命所见，以血铸剑刺破黑夜。不负天命的书写，烈火的热烈劈开日月，不畏风雪，复兴天下的真烈。
我来，别添乱。你回去吧，没你事儿。我说我来。我都说了我来了，没完没了是吧？啊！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你们到底做了什么手脚？高修士本就有伤在身，不便走动，就在这儿说吧。在下去给高修士准备房间。哦，原来你刚才不走，是为了故意拖延时间，好让法阵成型。我到底哪儿暴露了？你一开口便错了。怎么可能？我到底哪儿错了？我为什么要告诉你呢？就是啊。哎呀，告诉你，难道让你下次知道怎么改进啊？笨蛋！连你也这么说我？虚月。朕符文为底，灵墨为图，善终自成一世界，想必是最好的戏台。可惜啊，我却不能入戏一关。这扇子能困他多久啊？困不了多久。到底哪儿错了？他还出来啊？是因为过不了多久，它就会融在这画里，成为画的一部分。也就是成为这画中死物。你果然是厉害啊！你们二人的默契，倒是令我有些妒忌。不过我也有些好奇，战影到底说错了什么？你说说看嘛。他现在还不想说，待他想说之时，一定会告诉你的。他抱他，他居然抱他！啊，是啊。我也是多余帮他。男庄主，现在把战影放出来还来得及吗？倒也罪不至此，不至此。他们俩真的有婚约吗？据我所知，那只是仙盟的谣传而已。哦，高修士出身于明月山庄，是前任仙盟盟主高凤许之女，天资艺术不凡。早在很多年前，就有人提议，让明月山庄和雍雪城结为姻亲。这本是句玩笑话，可说的多了，听着倒也像是真的了。10年前，桑岐大军夜袭明月山庄，雪神恰巧在，是他救下了高修士，所以很多人会觉得，他们最终会走到一起。唉，这都10年了，还没走到一起呢。当年一役，明月山庄惨遭灭门，只有高修士一个幸存者。镜花宫公主素宁真是高修士母亲的同胞姐妹，便将其收为弟子，倾囊相授。
可也管教甚严。所以，是忙着修道，没工夫谈情说爱了。这就不得而知了。只是这些年，我旁观所见，觉得他们二人的关系并不像传闻般友好亲近。所以，战影一开口就关心谢雪晨，反而不对。反正我是从未听过高修士唤雪晨谢少宗主。不过，10年前，谢雪晨应该还未入法相境吧？他是如何在桑岐大军的屠杀下活命，还能救人的？穆姑娘好奇这个？传奇故事嘛，总是令人想要多了解了解。那我便不知道了。很多事，当事人不说，旁人自是无法知晓。我只知道，在那之后，他便上了问雪崖闭关，直到7年后，他在问雪崖顶一剑惊天地，入了法相巅峰，才下的山。连你也不知道。南公子，你捡的？是谢雪晨，他回去找过我。在下有一个很冒昧的问题，想向姑娘讨教。但说无妨。你接近雪晨，究竟是何目的啊？自然是因为我喜欢他。哦，你不在意高修士了？谢雪晨又不喜欢他？看来姑娘很有信心让雪晨喜欢你。如果为难的话，他也可以不用喜欢我。他愿意守着苍生，我守着他便好了。我还有点事情要做，我先走了。这便是不求同等回报的付出吗？你死了？好像还没有。你没死，那是谢雪晨死了，还是穆玄灵死了？好像他俩也还没死。哼，那你出去一趟干嘛了？什么事儿都没干，去晒太阳了？没死也好，先把你的投影照回来。找不回来。照不回来是什么意思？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只感觉他现在在一个很空旷、很安静的地方，一直在重复一句话。什么话？我说错了什么？你说错什么了？不是我，是他。他说我说错了什么？他又说错什么了？不知道。这谁练的破丹？这次好像不是丹的问题，是真不知道。2天死了2个投影，不光什么事都没办成，还什么都不知道。尊上要是知道了，死的就是我们了。那你还废什么话？你的投影呢？我到底说错了什么呀？快了。
我说错了什么呢？我赠你万人，是想将天下安危托付于你，而你却用他杀害同盟铸下大错。你不配再执此剑。可是我真的什么都不记得。不记得不代表没有发生。我曾无数次告诫过你不能有情，你以为是我在逼你，总有不服。而如今之事就摆在眼前，你若真能断情绝爱，摒除一切贪嗔痴念，又怎会被暗族有机可乘，上得你身？现如今，你的手上、剑上染了同盟的血，你的道心还如何能坚不可摧？力量越强，一旦误入歧途，则为祸越甚。如今此事秘而不宣，你就在此死给我降服自心，好自为之。希望我不会因为今日的决定而后悔。不顾道心，永不下山。谢雪晨，你醒了。这里是哪儿啊？我为什么会在这儿啊？你被暗族附身，来到了云秀山庄。附身？我只记得我在回镜花宫的路上遇袭了，然后就在这儿了。我有做些什么吗？没什么，已经解决了。哦，这些暗族真是可恨，只会趁人不备偷袭。下次我见到一个我就杀一个。原来被暗族附身是这样的感觉，自己做了什么都不记得了，都得从别人的口中得知。我没有做什么出差错的事情吧？没什么。对了，我师妹崔婉婉她……你放心吧，南庄主已经派人去找了。多谢。你好好休息。谢雪晨，是我师父派我过来找你的，我也不好推辞。那你现在没事儿，我也好回去交差了。我知道，多谢。一定要找机会把玉灵带出去。我的伤怕是好不了了，你一定要帮阁主完成大业。这不仅仅是阁主的心愿，更是我们整个灵族的希望。你先撤。你想怎么样？是要把我召到镜花宫，还是剑灵寺？是威逼利诱，还是严刑拷打？我不会让你如愿的。是我无能，
蛇灵死了，他的同伙也跑了，只带回了那蛇灵的灵丹。不会啊，至少你替我们证实了他是有同伴的。他们碰面时说了什么？蛇灵让他的同伙将月令带出去，还提到了什么阁主，说是为了整个灵族。看我干什么？我什么都不知道。阁主，你们可有听闻过修仙阁？这是人界近些年兴起的一个神秘组织，他们行事诡秘，阁内人员身份莫测，从未有人真正找到过他们的踪迹。可这时间久了，总会有些消息流露出来。听闻若是想加入修仙阁，需烙上特殊印记，宣誓永远效忠。人族会印在体内灵台，而灵族就印在这灵丹之上。修仙阁，这名字听着倒是像与仙盟有仇的，所以修仙阁蛰伏多年，为的就是与暗族联手夺珠。你说这修仙阁会不会与出卖你的仙盟内奸是同一伙人？按那蛇灵所说，他们之所以会做这些事情，也是因为人族与灵族的矛盾。这事情若解决不好，只怕日后也不会太平。眼下先等高修士的消息吧，先寻回玉灵，再计划下一步。无论如何，混沌珠不能出事。怎么回事？你叫什么名字？王正。给我仔细搜。是。搜，我来这事。是。你去那边。是。那蛇灵呢？搜好啊，仔细点。是。跑了。跑了？有你在，那蛇灵能跑？我在暗域受了重伤，灵力大损。若不是木姑娘出手相救，只怕我早已命丧在蛇灵之手。是，刚才可凶险了，多亏有我。哼，哼，早知道你们俩如此，我就不让你们俩查了。眼下确实有一件事情，需要高姑娘去查。什么事？公孙寝，过来，来，这都查了几百号人了，还剩多少个呀？只剩20来个了。啊，好吧。下一个。弟子何渠前日无事，早点就睡了，无人证明。我抓到你了！不是我，不是你呢？你紧张什么呀？你话都说不利索了。我这是口吃，宫中上下皆可证明。那也无人能证明你前夜的行踪呀。是你前夜陪他睡的？我是他妹妹，前日收到家中书信，说娘亲病重，所以才去找哥哥商讨此事。那昨晚呢？昨晚你们俩干什么了呀？我去厨房偷东西，想寄回家中，不料被发现，罚洗了一夜的碗。那你下去吧。是。也不是。下一个。弟子张云不是。昨夜至今日不是。非法打扫前庭。下一个。
一直到后来今19岁，你管带师姐可以证明。公主，谢雪晨那边如何？在地暖阁闹出了些动静，盗玉令的蛇灵已死，但没有找到该找的。让人继续盯着。好。秋民那边呢？少公主召集了宫中所有弟子，正在一个个问询前夜至今日的所在。他这是怀疑宫中有内鬼。是，不过宫中弟子众多，动静着实大了些。是否要我去叫停？不必，就让他查。这镜花宫太久没有清理了，趁此机会扫干净也好。你去告诉秋明，让他挨个房间去搜，看看玉令到底何在。每个房间都要搜吗？这会不会让弟子们心里不舒服？不舒服？我不止搜房间，还要个个搜身。他们敢有什么不舒服吗？自是不敢，我这就去传达。在西，公主，你前夜至今日都在做什么？公主是怀疑我？怎么会？只是随口问问。在西前日研制药物遇到阻滞，夜间去了书阁查阅典籍，直到半夜听见宫中警报响起，方知有灵族盗玉令。赶到时，公主已将其打伤，灵族已逃窜。昨日至今日，我一直在丹房炼药，半个时辰前才出来，得知少公主的动静。这些，看守书阁和丹房的弟子可以证明。我知道了，去吧。你在看什么？你的苍生？你来做什么？这里风大，我来给你送点驱寒药。我不应求。哦，那我自己喝。这酒不错啊。以前在暗域的时候，不见天日，虽有花草，但终日浸染在魔气当中，用它们酿出来的酒，也都带着毒。我们呐，常常是毒酒配着解药喝，明知危险，却还是抵不过心头那点欲望，趋之若鹜。现在好啦，想怎么喝就怎么喝。听说前面最高的那座楼就是剑灵司，无数灵族的噩梦之地。若是没有剑灵司这种鬼地方，若是镜花城的城主不是素凝真，这里看着倒还挺像个人间仙境的。你今天为什么骗高秋明，说你打不过那蛇灵？我骗的不是他，你骗的是素凝真。不只是苏宁真，是整个仙盟。不知内奸是谁，只能先瞒着所有人。只有我示弱，
对方才会觉得有机可乘。我们谢少宗主都学会骗人了，这算什么？敬魔者黑。是我带坏你了。不过，若是他们信以为真，真的来杀你怎么办？那便来。原来我们谢少宗主是这么自负的人啊！不过也是，在绝对的实力面前，所有阴谋诡计都没有用。有这么多可记的？你看你自己可能看习惯了，我看你可是新鲜的很。怎么？你好奇我是怎么写你的？要看吗？并不好奇。哦，颇傲娇。今日初九，公子该喝药了。好，一会儿就喝。映秀山庄退出仙盟已久，公子向来不爱管仙盟那帮人的事，为何这次要主动掺和进来？是为了谢雪晨，还是为了那位故人？与其说是为了谁，还不如说是为了自己，想图个有趣。我无聊了这么些年，终于出现了有趣的人，又发生了些有趣的事。我也想看看这故事到底发展成什么结局。哎，对了，前夜你送人回镜花宫时，谕令就已经被盗了，是吗？是。那你见到素宁真时，有没有发现什么异样？当时镜花宫中正忙着搜查，我也问过素宁真几句。知道了事情的大概，便走了，未发现什么异常。公子是怀疑素宁真？我们来这儿探查，明里暗里也闹出不小的动静。他没有半分阻挠，倒不像是他。我看素公主的神情，那种恼怒也不似作假。说起异常，好像是有样东西不太对劲。如何？穆姑娘之前可有受过伤？什么意思？照脉象来看，她是旧伤未愈。方才又以血为阵，才导致的魔气一散，属实是伤上加伤。怎么了？他灵窍破损。是，他跟我说过。灵窍破损，也就说明他无法像寻常灵族一样修炼灵力，也无法结出灵丹，只能引魔气入体，修习魔功。可不论是魔气一散，还是魔气入体，对于一个灵族来说，都是生不如死的畸形。你精通医术，可有什么办法能助他恢复？许愿。
对魔宫也不大了解，只能先去镜花宫药库，看看有没有他可用的药。穆姑娘之前可有受过伤？她是旧伤未愈，方才又以血为阵，才导致魔气一散。小心！说是伤上加伤。东阳，你知道怕是种什么感觉吗？怕？嗯。公子为何突然这么问？我方才好像就怕他就那样死了。我不确定的是不是怕，我只知道我不想他死。你与他相处的时间并不多，为何这么在意这位故人？说不真切，就是一种感觉，就仿佛一切都本应该如此。你说，他会是我要找的梦中人吗？他时常出现在我的梦里，可我始终看不清他的脸，也看不清那梦中之地。那种感觉很相似。穆玄灵，会是他吗？既然不确定，那就再多花些时间，去看明白，他究竟是不是。玄灵。 师父，过来，该练功了。想要力量吗？想要复仇吗？感受魔气。 将它纳入体内，不要排斥它。记住，魔气是力量的源泉。人会背叛你，感情会背叛你，你能依靠的只有力量。师父，为什么我们的修行？ 这么痛苦，因为我们生来有罪。穆玄灵。 有这么多可期的？你看你自己可能看习惯了，我看你可是新鲜的很。怎么，你好奇我是怎么写你的？要看吗？并不好奇。
面对我的体贴，竟能做出强马不带人之事，很难相处。不过杀了1800暗族就敢胡吹大气，就是这班长，略显浮夸，特别大一片，特别醒目，健忘。他竟然把我困在这阵法里，气死我了！谢雪晨，你混蛋！今日，他同我一起赏月。当然，准确来说，是我非要同他一起赏月。其实月亮不圆也不亮，没什么好看的。但他一个人站在那里，瞧着很是孤寡。我就勉为其难，陪他说说话吧。我跟他聊起了暗喻，他对我曾经的生活未做评价，也没有跟我提起他的生活。有时候我觉得，我就像暗域里的血月，而他，像人间那轮忽远忽近的明月，各有自己的位置，不曾交汇。但如果可以，我想让他知道，其实活着，也能不那么孤独。谢少宗主，我刚才可是替你挡了一剑呢，就算是幻境里的剑，挨一下也是很疼的。你怎么也不关心关心我？不如你把玉影刚刚化成的那颗魔丹让我吃了，我也好增强功力啊。穆玄灵，穆玄灵，你醒了。谢雪晨，你哪里不舒服？我身上疼，好疼。我头好疼，我心口好疼，我手脚也疼，好疼。这衣服，就连这衣服碰在我身上也跟刀割一样。你运功吸收魔气，就不会疼了。谢雪晨，我是不是中蛊了？为什么我会这么难受？你没有中蛊，你只是吃了玉影的魔丹，现在魔气重新入体，需要你运功解难。玉影的魔丹，好，那我试试。请随我跃起时间的花火。
情随我跃进时间的花火。我心田因你放若桃花千朵。历经过山长水阔，任谈笑自若。只因情伤我，只因勿扰，无情，无念，冷静，忘记。谢雪晨，你干嘛呢？高修士，有何要事啊？哦，穆玄灵的魔功破了摄魂骨，残留在大家身上的魔气，我也用琉璃明心丹清除了。明天大家就能醒过来。我来是想听你告诉我，穆玄灵究竟是怎么回事儿？没错，他是灵祖，因灵窍破损，迫于无奈修习魔功。那日在驿站与你相斗的，就是我和他，只是用法器遮掩了面容罢了。我就说他的腰疼怎么那么眼熟，你们俩骗了我这么久，他那日可是要杀了我。那日之事的确只是误会，况且论起因，也是你误抓秀宝鼠，动手伤人在先。这2日你应该看得很清楚，穆玄灵他没有恶意。你现在竟然都帮灵祖说话了？高修士不也一样吗？你如今对灵祖也能手下留情。我才没有手下留情呢，我才不会呢。你明知穆玄灵修炼魔功，又知他身体虚弱，你如果真想对付他，大可直接传剑灵司来抓他，又怎么可能让他安安稳稳的在净化宫休养，还先来向我问明事情的缘由？我是不想旁人说我是非不分。再说了，你现在如此信他，就不怕他反咬你一口吗？高修士是在说穆玄灵，还是崔婉婉？我相信高修士应该不会将穆玄灵之事告诉苏公主吧？我的嘴巴没有那么大，你的人你自己管好就是。南庄主，你来的正好。我想问一下，噬魂谷究竟是怎么回事？为何大家都会染上？哦，是古籍中记载的一种邪法。尸骨者需取暗玉邪骨，以自身鲜血喂养，待养成之后，将其磨碎，涂在器物之上。接触过此器物的人，在尸骨者死后便会成为他的傀儡，会忘记一切，只会记得完成尸骨者的遗志，且一传十，十传百。什么器物这么隐蔽，连我师父都发现不了？没发现未必是藏得隐蔽，也有可能是露得很明显，明显到让人不会去怀疑。什么意思？是崔婉婉，她知道苏网镇可能是个局，她便以自身性命为赌注前去破坏。宝，别颓废了，出来吧。爹爹要是知道我是这样一只没用的叔叔，会不会不要我呀？行啦，你都没见过你爹，哪来这么深的感情啊？爹爹就是爹爹，没见过也是爹爹。没见过的爹娘，也算爹娘吗？当然算了，你要听他说爹爹。我们在天上吗？我们在去你谢哥哥家的路上，你别怕嘛，出来看看嘛，那月色可好看了。我还是等落了地再出来吧。就你这小破胆，还想跟着我啊？啊，是的，我想要学本事。穆姑娘。南庄主也来赏景啊？还是先要恭喜穆姑娘，得偿所愿啊。谢谢。我还没有去过雍雪城，
想必会很有意思。应该说，因为木姑娘的到来，雍雪城会变得很有意思。所以，你也觉得谢雪城无趣，对吧？木姑娘其实是知道的，并不是她想无趣。天生识窍者，背负的东西很多，被期待的很多，被束缚的也很多，甚至有的时候连自己都分不清，这世人所敬爱的是这个人，还是仅仅是这个人身上可以守护世间的力量。南庄主是在说谢雪晨，还是在说你自己？毕竟南庄主曾经也是天生识窍之人。木姑娘果然聪慧，不过方才你也说了，那只是曾经。如今我三窍尽毁，最多也就算是个会画符的普通人罢了。堂堂运秀山庄庄主，当世法阵第一人，又决定聪明。你若只是个普通人，那让那些真正的普通人该如何自处呢？好吧，好吧，算我食言了。我这个人说话比较直接，还请南庄主见谅。我只是觉得，一个能从绝境中杀出一条新路，重新立于顶峰之人，并不需要那种廉价的安慰与同情。我不想，更没资格展示什么自以为是的善良。那种怜悯，是对你的看轻。我想你不会认同，更不会高兴。木姑娘虽是灵族，可看人却十分透彻。彼此彼此吧。你也来看风景啊？雪晨，透气而已。真是没有情趣。这方面啊，你就该向南庄主多学学。到了雍雪城，你若再这般说话，恐怕是没几日就要被逐出师门。这不还没到吗？况且这种话，我也只会对你说。行行行，那你当我没说。你答应过我什么？克制嘛。知道了。这心情一糟，连带着月色都不这么好看了。你们聊吧。木姑娘对你，还真是想说什么就说什么。有时候也未必是件好事。这不好吗？你不是从一开始就想把她看清楚吗？我还有一事想问。何事？你为何答应木姑娘，要带她回雍雪城呢？曾经人灵之战旷日持久，我自小便眼见无数生灵涂炭，如今战事早已结束，但伤痕却从未弥合。时至如今，人族奴役灵族，人灵之间的矛盾越来越严重，仇恨就像燃烧的热油一样，需要用无数的鲜血才能浇熄。
是时候主动接纳灵族了，就从容许灵族入门开始，而穆玄灵便是这第一个。仅此而已。不然呢？那便愿人灵和解，天下相心。也祝你可以得偿所愿。这就是雍雪城啊，看上去也不像是什么好玩的地方。好玩？到了雍雪城，你便是外门弟子，一切要按规矩行事。雍雪城戒律森严，绝不会姑息门中弟子，便是我也不例外。当然，我一向都是奉公守法，最听话的，你知道的。雍雪城是个和镜花宫截然不同的地方，想来穆姑娘很快会体会到这一点。有什么不同啊？仙盟五派处事各不相同，镜花宫生机盎然，但对灵族苛刻无情。至于这雍雪城，就像你看到这样，万里覆雪，凌驾于寒峭绝壁之上，洁白无瑕，亦容不得一丝误会。果然，雍雪城城主就是这样一位杀伐果决、铁面无私的人。不过没关系，如果他凶我的话，我相信谢少城主也一定会保护我的，对吗？二位长老，别来无恙。南庄主，多年不见，风采更胜往日。苍长老说笑了。少城主，这位是？这位是穆玄灵，从今日起，便是我雍雪城弟子了。啊？自然是先从外门弟子做起，新弟子皆由苍长老管理。苍长老，我不是跟你学吗？少城主，此事甚为突然，他的事之后再细说。我要立刻面见盟主。盟主今夜便会出关，还请少城主稍事休息。盟主还在闭关？对，自你离开以后，盟主就没有出过关。你又超过归期未回，我们甚为担心。本想禀告盟主去两界山寻你，可奈何他修炼怕到了关键之时，又怕打扰他，怕他走火入魔，所以我们只好等待。我曾以纸砚传信给他，他也没有任何提起，没做任何安排吗？信件？未曾。这信中可有说起什么？盟主，谢雪晨求见。血是血的气息。盟主。
现实了，盟主。这不可能，这怎么可能？此乃雍雪城，是我们自己的地方，盟主怎么会？盟主法相境界，永前格外又有弟子巡守，怎会被刺身亡而无一人知晓？这究竟是何人所为？是我都没保护好盟主，都怪我。怪我为什么不走近了看他一眼？查，必须要查出凶手是谁！盟主，桑启联合仙盟内奸意图夺主，万望小心，我会早日归去。二位长老，盟主身故，雍雪盟镇是有大位，然二位长老乃雍雪镇宗门主事，不能夸大。此非自责之事，亦非推搪之事，还请二位长老封锁雍雪城，代为传丧。其余诸事，雪山自有安排。是。这纸烟未被打开，却染上了血。看来城主是在纸烟飞到前不久被杀害的。这就对了嘛，发泄出来是不是好多了？你放心吧，我不会告诉别人的。谢谢。今日是我入门的第一天，苍长老安排我住在弟子寝庐，回去晚了是要被记过的。明天就是盟主的丧仪，你早些休息。南庄主，多谢你带我来这里，否则我还找不到他呢。你不过去安慰安慰他吗？不用了，当年我父亲丧仪时，他也是这么远远的陪着，他与我心中都明白。是我忘了，南庄主也是经历过父亲离世的，听闻你父亲是被灵族所害。可有抓到凶手为他报仇吗？该死的人都死了，该报的仇也报了。那就好。我送姑娘回寝庐吧。穆姑娘有多喜欢谢雪晨？怎么突然这么问？只是在想，你为何那么喜欢他？或许你在更早以前就认识他。你的反应告诉我答案了。我一直在想，为什么你看他的眼神里会有怀念和悲伤，而不仅仅是喜欢和仰慕。穆姑娘的眼睛里藏着很多事情，只是当局者迷，旁观者清。南庄主太聪明了，我无所遁形。
只是他已经不记得了。你为何不告诉他？原来是想告诉的，但渐渐又觉得，他心里的苦够多了。我与他的相识，于他而言，着实算不上愉快。大哥哥，他不需要记得，我欠他的，我记得就好了。是吗？那我呢？你还记得我吗？你的反应也告诉我答案了。虽然你的模样变了，可我还是能从你的身上感受到熟悉的气息和眼神。我那时不知道你的名字，却记得你的脚上有一个锁灵环，而脸上有金色的纹印。那时我刚失三窍，父亲带我去明月山庄借混沌珠。所有人看我的眼神都是充满了同情，可唯独你看透了我。你知道我不需要被怜悯，你视我如常人，你向我承诺，我给你糖果，而你会给我一点点喜欢。我来做你的朋友，好不好？我听人说，喜欢很宝贵。你把你的糖分一点点给我，我把我的一点点喜欢分给你，好不好？你是那个公子？说来惭愧，那不过是……所以你是打算食言了？你不愿兑现我那一点点喜欢？方才只是玩笑之语。南公子如今阴霾尽扫，万众瞩目，已经有许多人喜欢了，想必也不差我这一点吧。穆姑娘赖账的借口，说的倒是挺漂亮的。那算我欠你的好了，来日找机会一定还上。不过，你为何选择在这个时候与我相认呢？方才是你说的呀，有些事一直压在心里是会生毛病的。穆姑娘，我还是有些好奇，你本在明月山庄，为何去了暗域？还有，你和雪尘之间……有些秘密能说，有些秘密却分享不得。南庄主通透，应该能理解吧？无妨，走吧，故人。问血崖上的谢家人，要做这变化无常的世间唯一不变的旗帜。只要我们不曾改变，抬头望向问血崖的凡尘俗世，便也会流转不休。我赠你万仞，是想将天下安危托付于你。万仞和玉令，皆代表信任。父亲相信，你一定能做得比我好。
我会找到自己的道，不负你的期望。恭送盟主。恭送盟主。雍雪城屹立仙盟1000年，依靠的并非少数人之勇武，而是所有同门坚不可摧的剑行。 虽风雪加身，诸般艰难险阻，亦能秉持问道之心，求登临绝顶之路，百死不悔。盟主生死，未来必定风雨飘摇，更需诸位以剑在道，抵挡无悔。丧一毕，万事复始，前路悠长。 当一如既往，问道、问剑、问行，铭记正气一句，不可轻者。是，城主。 阁主有回复了吗？他何时安排我们出城？阁主回复，希望长老留在城中，万无轻举妄动。雪晨是个聪明的孩子，如果再不走的话，恐怕真就来不及了。于长老，于长老。 城主，请坐。请。城主到访，
不知有何要事。于长老是否还记得，你我在10年前有一盘残棋还未下完？如果你不提的话，我几乎都忘记了。我记得那日你缠着我，非要与我下棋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当时我还是个圣士呢。棋还没下完，输赢又怎能轻易判定呢？不如今日，你我就把这盘棋下完，如何？好啊。